麦克是个什么企业，它的核心它设备是什么，我觉得核心离不开 LED 技术，也就是 RGBW。 因此在构筑场景的时候，我做了这样一个空间，那么色彩呢就按照 RGBW， 就我们通常用的四种颜色来构想，同时呢用四种颜色交汇以后产生无限种颜色，因此我们定义这个企业是一个多彩的企业。那么多彩给大家带来丰富的一个世界和想象力。我们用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，用一个我们日常使用的容器矿泉水瓶，同时另外想到一个代表力量的象征的气球，还有一个就是所有人的祝愿。那么这三个结合到一起，再加上艾克的技术，现代的 LED 的变化可能性，我们做了一面墙，群众力量的墙，也是员工的墙。那么这堵墙呢，用了接近3000个这样的矿泉水瓶，背后呢用了 LED 的点来控制，中间呢我们加入一个可以表达我们愿望的一个气球，气球上呢写了3000人的祝愿。制作的时候呢，在工厂呢，艾克呢团队呢邀请了3000名有代表性的员工，在每一个自己要把它加油鼓气的气球上写上了自己的名字和愿望，那么用 LED 把它打亮，共同构筑一面公众的墙。这个墙可以互动，当你的手触摸上去的时候，心会出现。在场景构筑的时候，我们有意采用了镜面这种方式，让这面墙无限扩展，在这交流，那么交流产生我们人类生活中文化的一个源泉。我希望这个源泉是不断的，为未来我们能够构筑更多的理想的平台。